方程式号ダルシー。ついに陥落した鋼鉄の魔女。しかし SASUKE UNO、 今回 SASUKE UNO は新しい SASUKE UNO、 一体クリア何ですか。さあ SASUKE UNO 第10回キリン大会、イエーイ。第10回キリン大会到底怀念天地到底又会是谁能够挑战成功过关呢。 SASUKE UNO 第10回大会新しいライスリーセンジ、新しいライチ、新しいサード、一体怀念天地会不会成功过关呢。さあ、サード。这里呢，就是所谓的第九回キリン大会のライズ戦。なので、新しいライズ戦は一体何のエリアは何でしょうか。さあ、接下来，这里呢，就是所谓的九段式的草地跳，九段式的草地跳。啊，那个地方啊，这里呢，就是所谓的，这里呢，就是所谓的。来上来的对吧，来之前就塞在来的新エリア吧，所以就是碧桥，碧桥就这个字，两个字碧桥。上面エリア吧，跳跃桥 Big Four Big Four， 跳跃桥 Big Four， 这边比上一届呢再多加一个距离而已，但是一样还能过关的。再用エリア吧，江本航空来的新江本航空从下面跑上来，就是呢，你要选两一个地方，就是从跳过去嘛，对不对？你要选一个地方能够爬上去就可以过关的。那这就是 Soskame 改良版的，之前的 Soskame 就是跑过来嘛，可是接下来呢是要往这样子拉上去才算过关哦。那这里也就是雷欧龟的，这里呢就是楼梯跳跃的 Big Two 版，就是原本是两个，现在变 Double 四个。那接下来就是这个楼梯壁，楼梯壁又是一样的改良版的楼梯壁，但是希望能够挑战过关，进入到来第一升级，是吧？来第一升级，杀斗，嘿，这呢就是所谓的阿德拉星来第一升级，这里呢就是所谓的阿德拉星来第一升级啊。这个来第一升级呢，代表呢是大家的名誉而存在的关卡，到底。会不会有人成功过关呢？进入到最后一关，怀能天机，阿达拉星怀能天机已经通过这个关卡，啥有啥都大概解码死啦，啥啥都来直升机啥都，哎啥又有勇猛勇猛，这个是阿达拉星来直升机使用 style 面哦，堪称赛家。使用 style 面哦 ，content 设计的勇猛。第六个大会 ，content 设计啊，一体可以啊，来自升级，何にしようか？さあ、最後で100秒、最後で100秒で来自升级。因为呢，新しい来自升级啊，多了好多好多，要比那种。紧张力的那种的关卡，到底能不能够挑战成功，进入到来历险境呢？这里就是跳跃桥了，跳跃桥 V3 Cressa， 跳跃桥 Cressa 啊，对，一本就在那边，三个在黑股票，这个一个世界犹豫了，犹豫要跳什么，看看能不能跳成功，跳成功是十三失败，跳到来历险境，啊，当然行。江本航空第一胎啊，江本航空第一胎啊，这个是江本航空的改造版，江本航空改造版，怎么了？江本航空呢？还好啦，希望下次的时候呢挑战成功。江本航空后面的关卡呢到底什么呢？Soskame，Soskame，Soskame 可是很难的哦，希望下次的时候勇猛
使用 Stamino Com 正式要叫你，然后叫到早七点进入到莱利神球，嗨嗨嗨，啥悠悠莱利神级进入叫 Zero Link， 莱利神级一级英雄 Zero Link 可以啊，一代本就拿票，三个队合票，这可以这一个世界犹豫了，犹豫要跳什么？看看能不能跳成功，跳成功是算失败，跳的啥悠悠 Sasuke。Sasuke 4 一番真改来自圣地一台啊，但是他在欧洲酒店 special 是康称色哈，为什么呢？他在那个怀那个拜天鹅的时候是挑战失败啊，挑战成功，然后呢在奎古汉啊挑战成功是康称色哈，欧洲酒店 special 的康称色哈这样。一体一番クリア何しよっか線が100秒アドラシンライトセンジ一体クリア何しよっかさあ一番スタートさあライトセンジグッダム連续跳比前回的那种过关方式可是很难的哦さあ一番オーソー挑戦スペシャルのカンテンスや第二趟到底能不能够挑战成功？阿达拉信，来直升机，啥跳跃小，跳跃小过关，啥死怪呢？啥江本航哥，考虑要江本航哥，到底能不能够过关？江本航哥，江本航哥太了，始终零零零哦，江本航哥，阿达拉信，江本航哥太呀，这个江本航哥就是后面旁边有个木板。两个板子，然后一定要特别选出一个板子爬上去最过关的，但是挑战失败了。勇往呀一撞怎么了？还好啦，希望下次的时候能够挑战成功他。上面是我的终点，希望你后面的过热点能够挑战成功哦。嗨嗨，啥？来直升机，雷英秀只有零亏啊，一代大力亏啊，那你去搞。啥跳跃小，跳跃小过关，啥死怪呢？啥江本航哥，考虑要江本航哥，到底能不能够过关？江本航哥，江本航哥太。啥悠悠？什么？什么的是？他在那前回的我们所播出的欧洲酒店 special 中，以来第三集，就是最初失恋失败之后。然后到最终试炼的时候，推入汉卡用了差不多两次的时候才爬上去，两次才爬上去。但是希望呢，得就改天黑改中，希望能够挑战成功，进入到最后一关，怀那个神球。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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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这神球啊！一代可以啊，那些个我差点就要淘汰出局了，我、哦、差点就要淘汰出局了，但是希望啦能够挑战成功。什么？这是你所选择的关卡，这是你所选择的号码，希望呢不要漏亏，不要漏气哦。Kasa， 啥？哟，江本航哥，那两个人首次遭淘汰中，江本航哥 ，Kasa， 江本航哥 ，Kasa。现在还有一本，最后的还有一分六秒，不错哦，慢慢爬上去，可是千万不要再掉了，再掉下去的话，就会很容易就是遭到淘汰。啥？可以啊，啥？索利啊，可以啊，索斯卡卡梅的改掉版，索斯卡梅，可以啊，一卡梅可以啊，还有一本，48秒，还有48秒可以啊。さあ一体クリア何ていうかあと42秒、あと42秒、さあクリア、さあクリア、但是这个オリビー、オリビー要小心一点、オリビー可是要小心一点的关卡哦、希望能够挑战成功。さあクリア、あと26秒、第一戦時最初記録達成、25秒44、第二戦時進出すごいね。大力一瞬间信心，哇不错哦，大力一瞬间クリア，大力一瞬间信心价五零亚三零九进
就是所谓的沙棒，沙棒，库比亚，来直升机。哦，后面都是来直升机，不错哦，用过来直升机能搞，来直升机一样，还是希望能够挑战成功，进入到来上升机哦。嗨嗨，啥？来上，来直升机新支架，过来上领袖，进。啥？来直升机一代，那你有 idea 吗？那你说吧，沙棒，加油，嗨，啥？カメで改掉版ソツカメクヨさん1回目クヨあと1分48秒あと48秒クヨさあ一体クヨねっていうかあと42秒あと42秒さあクヨさピャーだってだからオリビーオリビーが小心一点オリビー可是要小心一点的关卡哦希望能够挑战成功さあクヨあと26秒来直升机，这里就是最后一关，最后一关就在前面了。这里就是德拉信来直升机挑战啊，立榜真干哦，抗争四下架，得丢个台抗争四下架，但是他在欧洲对阵斯贝塞尔中是淘汰出局，下雨天，但是还是要举行。啥、啊？来直升机用不啦？拥领得拥领，对得拥领，就是立榜一代亏啊！那你这个夏天激情的来直升机，啊啊啊啊！夏天进行的来直升机，可是难上加难，会看不清楚前面的关卡，但是看不清楚前面的关卡，可是我们的一个大大的强项哦，希望啦，然后挑战成功，进入到最后一关。希望啦，但是这里就是跳跃啊！痛！李龙啊，当然是跳跃桥一台啊！来直升机一台啊，跳跃桥一台，下雨天还那个升机，还那个升机就在那里啊！怎么了？还那个升机在你后面那里？这里那边就是我最后一关，有什么样问题吗？有没有？希望下去的时候能够挑战后面的关卡，可是你在这边挑战失败。但是有什么样问题吗？这里呢，下雨天呢，在一旦下雨天，我看不到前面，希望下次能够挑战成功。好，啥？挑战成功，进入到最后一关，希望啦。但是这里就是跳跃啊！痛！李龙啊，当然是跳。啥？悠悠，啥？国榜，太阳已经西下的 ，Light Descendi， 到底有没有人过关？现在已经是四人中已经亏啊！四人中一人过关，到底能不能够挑战成功，进入到来历圣经？第九改开台已经是晚上了，到底能不能过关呢？啊啊啊啊！啥、啊？来历圣经？啥都？来历圣经？一呆，亏了。那你就讲啥？来历圣经？哇，啥都？已经开始在啥都喽？已经慢慢的开始过关了。刚刚呢？沙棒呢？啊，这手打卡没一盖没能亏啊！到底能不能够挑战成功？是吧？手打卡没耶！这里是江本航哥，江本航哥啊！江本航哥一台啊！江本航哥一台啊！嗯，江本航哥一台啊！怎么啦？怎么啦？嘿，还好啦，江本航哥一台啊！现在在这时候，淮南天地也能够让我过关进入哦。哎，啥？国林秀已经亏啊！来第一升级 ，time 杀龙。哎，啥？啊，所以呢，就是所谓的啊，大家信哦，来第一升级的事。所以来第一升级啊，到底又会是什么样的关卡在等着他们呢？啥？什么？应该好战的是，就是这个石钢的升级啊。所以石钢的升级到底是什么关卡呢？啥？啥都？再接着，这一段就是命运交叉道。所谓的命运交叉道来讲呢，也就是从这边跳下来、跳下来嘛，然后这样过关。这样过关之后，就可以进入到来第 A 利亚哦，来 A 利亚沙布鲁沙龙达拉。这里呢，就是曾经做好的旅游龙门啦、啊，旅游龙门现在改为支付德性。到底还有什么样关卡呢？啥？沙利亚 Spider Walk。对，就是所谓的 Spider Walk，
Spider Walk 到底会不会有人过关呢？来用一聊吧。这里呢就是水中迷宫，水中不是水中迷宫，是那个空中漫步。空中漫步到底空中漫步呢，会不会有人挑战成功过关呢？三二，过一聊啊。这里呢就是所谓的逆向水槽。就是我们在测呢金额的 area， 就是这个逆向水槽。这个逆向水槽呢就是跳下来之后爬上来，然后就进入这里就可以过关了。啊，如果 area， 这里应该都不用说吧，芝麻开门。剩一个招高九高表会啊来直升机。到底会有是谁呢能够挑战出来这个阿达拉星来的升级呢？这个就是阿达拉星来的升级一代家里可以啊那是个杀毒。这里呢也就是所谓的来的升级东海来的升级啊一代家里可以啊那你是个杀来的升级悠悠一代那么到底会不会能够成功过关呢？杀三嘛，杀动，杀悠悠，来上陷阱，来一陷阱啊！高领袖已经一代可以啊，那你去搞完三嘛，杀动一代，杀来一陷阱，阿达拉星来一陷阱啊！现在呢，只剩下最后一个人了，就是我们所谓的三号来一陷阱，可以啊，阿达拉星。セカンドセンジです。さあ、今回はセカンドセンジは到底又会是谁能够挑战成功进入到来三人什么加油喽！啊！现在搞的55秒要开啊！来直升机，来直升机一概没开啊！啥？那个就是命运交叉道开啊！命运交叉道，是啊，这里就是我所。那个妖龙门，还有是 Spider Walk 可以啊，在空中漫步，空中漫步可以啊，空中漫步可以啊，是吧？还有就是腿的 Sasuke 始终啊，这里就是逆向水槽，逆向水槽可以啊，阿斗九哈几秒，阿斗九哈几秒，是吧？来你升级，升个的。55秒クリア。あと18秒。一体クリア。何にしようか。さあ、ライトチェンジ。さあ、はい、やっしゃー、ライトチェンジクリア。あと5秒。ライトチェンジクリア。ライトチェンジクリア。ライトチェンジクリア。さあ、どうせんじ、シンズ。さあ、ゴーバー。さあ、挑戦成功喽。来了一线几星是哎哇对啊差一点点就挑战失败了齁、哦、差一点嗯错当下这时候能够挑战成功哦哎哎杀悠悠来了一线几亏啊杀一代亏啊那几个杀多线几杀多线几星是嗨杀二的九号九号一代亏啊那你这个杀来一线几杀嗨要杀来这里哭啊啊啊啊啊杀到圣地可怜啊大家信杀到圣地啊一代卡里可以啊那你去搞杀一这里啊交互横跳交互横跳呢变两个之前是三个现在变两个但是很困难的很好就是这边是空的嘛这边是空的一样这边空的然后跳过来就可以过关了。那像逆向料啊，这里呢就是所谓的楼梯灯泡。楼梯灯泡的话呢，就是依照这样子的挑战成功过关啦。楼梯灯泡，那上一料啊，这里就是人体玻璃桥。人体玻璃桥，到底这个人体玻璃桥会不会有人成功挑战成功过关呢？人体玻璃桥，逆向料啊，飞机飞孤胖啊，飞机飞胖啊，多飞机呢？就是一样是冤嘛，但是反方向看了一下，这样子看你会不会能够成功过关，进入到这个第二组的人。那国维利奥啊，这人也就是心脏跟强烈要很强烈的代沟维利奥，所以呢就是一定呢不能踩到上面的玻璃窗，上面玻璃窗是不能够踩到的。
下回连这个也是不能够猜到哦，要有慢慢过关才能够挑战到。所以呢，就是所谓的撤离心脏跟跳跃的这里哦。那罗格亮啦，这里是大家请罗格亮，这一段差改掉吧。但是呢，到这边还是空的，到底能不能够成功过关呢？天空在下雨的，来上陷阱，到底能不能够成功过关？接到后面的怀浪陷阱。沙斗，这里呢就是所谓的沙斗陷阱啊，且先通过这道关卡，才能够挑战出我后面的怀浪陷阱。啊，再来信怀浪陷阱啊，带可以啊，那你吧，沙烧嘛，一带来烧陷阱可以啊，那你这个沙烧嘛，各位能够成功过呢，怀浪陷阱就要看着你哦。沙悠悠，沙莽，沙斗陷阱，沙斗该打给马斯卡。哎，沙斗，沙悠悠，沙沙莽。这里呢，就是所谓的沙莽了。三号到底能不能够挑战成功关？晚上的沙斗陷阱到底能不能够挑战成功过关？接着到前面的怀那个陷阱。再接着交互横跳，这里呢就是所谓的交互横跳啦。交互横跳，沙莽到底能不能够过关拯救？克拉沙一接着克拉，那每个地方可以来让你休息五秒钟的时间，到底能不能够挑战成功呢？沙这里呢就是所谓的楼梯渡桥，楼梯渡桥第二代版的楼梯渡桥，虽然跟上次一样。但是这个楼梯渡桥呢，可是越做越困难，越做越困难。到底能不能成功过关呢？对，成功！快杀！杀！看前面的怀那个陷阱有没有？现在怀那个陷阱，就是你看看你们能够挑战成功过关，怀那个陷阱就是属于你的身上啦。啊，这个就是人体玻璃桥，人体玻璃桥。啊！人体玻璃桥，他砸你！飞机需要个新人类，来上陷阱。伊泰亚，来上陷阱，伊泰亚怎么上不去啊？沙多陷阱，伊泰亚。可怜阿达拉辛，沙多陷阱，沙伊泰亚哦。好难呐、啊！虽然他是能够成功挑战成功过关，怀上陷阱在你后面关卡了，但是挑战失败了，没有什么样的意愿吗？还好啦。对啊，下次的时候能够挑战成功过关，进入到最后一关。嗨，嗨，杀 ！Then miss， 杀到瞬间 ，Then miss。さすが2013年の3月よりは、今回さすが完全復活。でもさすが再上瞬间 ，Then miss。一杯，可以啊，来一局。杀，什么？さあ、さあ、今回沙多陷阱全滅。今回沙多陷阱全滅。在我后面呢，就是我们所谓的来上陷阱的锅炉板怀仁陷阱。中间关卡到底为什么呢？阿德拉信怀仁陷阱到底会又是谁能成功过到对岸呢？さあ、又有沙多陷阱失敗全残念無念の全滅。さあ、沙多陷阱全滅を使うは一体誰クリアねんとかあれ。さあ、これは次回の11回戦い、次回の11回戦い、一体クリアねんとか。さあ、サード、はい、はーい、誰よ。さあ、ライサー陷阱一体や、怖いな陷阱、現在感觉不得行了。沙多陷阱一体や、希望能够成功了，希望能够挑战成功，进入到最后一关，完成成就。嗨，沙斗，